位兄弟们，最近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鲍杰。我们看到蔡英文执政还不到一年，没有想到他已经到了那种喝水都会噎到的一个状况，没有想到他在过年丢了一个春联，这么简单的事情都会在台湾吹奏一直吹碎。好，我们不管他，你到底是自自在在、自自然然，可是我们看到赖和写的东西，让我们非常惊讶。他居然讲欢欢喜喜迎新春，是自自在在也自自由由迎新春。这个意思是说，哎，他当时过得很好，哎，不对啊，以前我们受的教育不是在日治时代或者日据时代，大家过着水深火热的日子吗？不是美式三十飘影以迎王室吗？大家都想赶快脱离日本的统治吗？但是现在你再去回到那个时代，回到奈何所生长的时代，似乎跟我们过去想象的有一个非常大的差距。倒过来看，原来当时也就是你的阿公阿祖他们过高中生的生活是什么？是可能会去骑马，是可能去攀岩，他们会去游泳。而这个游泳课不是只有男生哦，女生也要上游泳课。所以我们今天就非常好奇了，到底在日治时代里面，你的阿公阿祖他们到底过一个什么样的生活呢？好，我们今天请到我来宾，对大家非常熟悉的康大学副校长马西比西明头，大家好。好，第二位是资深媒体黄春香，大家好。好，第三位是网络观众叫朱秋恒，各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的社会记者王瑞德，大家好。好，第五位媒体工作者文生，各位好。好，学是刚刚讲到的一个新春贺喜的春联，居然在台湾引起非常大的一个争论，但我们不纠缠在这个争论里面，非常好奇的是，奈何生长的时代到底是什么样的时代？他那个时候的环境是什么样的环境，让他讲出这个欢欢喜喜迎新春这种欢乐的感觉？宝杰，因为他的这首诗后来根据考证是在1916年阳历年的年元旦写的，所以我们就来看看1916年那个时候的状况。其实真的没有我们想象的落后。宝杰，你看现在就是那个西门町的红楼，哦，这是红楼新启街市场，就是红楼，红楼已经有了。对，当时盖成这个样子，甚至一路在过了五年之后，台湾的女学生那时候可以穿泳装上课，因为他们有游泳课。那时候女生要游泳，对，而且游泳的时候穿的还是泳装，也就是那个连身型的泳装。跟现在差距没有太多，所以你说一般的汉人还在裹小脚穿的一个大袍子的时候，他们居然穿一个紧身衣在游泳了。对，而且毕业的时候每个人都要学会游泳。真的假的？对，那如果你我听我以前长辈讲说，他们游泳是在海上插一根标，你要游海过来耶。宝杰，但有的男生学校是有完整的50公尺游泳池的。那你看画面上，他们因为当时男生很多也穿连身泳装，所以他们很多时候不会游泳的时候，真的教官跟现代一样还会把他们踢下去。就这个日本时代啊，是日本时代男生穿。1920年代的时代，他们就有泳装可以穿，就有游泳课在上了。而且宝杰更重要的是，你家的阿公哦，如果大家回家问阿公，经过那个日治时代的话，他告诉你的那时的人生跟现在不一样。宝杰，你看连身泳装还有低胸版的。在那个时候是在淡水的沙仑海水浴场，淡水跟基隆海水浴场是两个北部地区最受欢迎的海水浴场，所以年轻人去可以在那边玩，然后你可以跟他租借那个大的草帽来遮阳，还可以租草帽，其实比我们想象要先进多了。是，甚至如果你回家问你经过日治时代还读过高等教育阿公的话，他会跟你讲说，我告诉你，老子那时候是练马术的。屁嘞，真的，绝对不是骗你的。因为1932年左右啊，日本有一个人拿到奥运马术障碍赛冠军金牌哦，所以全日本当时包含台湾都掀起了练马术的风潮。所以说当时台北地大就有一个马术社跑出来了。对，而且更重要的是他把它当成一个必须要练，就你想说，日本全国那时候为之疯狂，那个马术障碍赛冠军还来过台湾，他告诉大家说，我练马术，所以你们也要练马术。所以当时在地大，你说那些都是台湾的高中生，台湾的大学生，对，台湾的大学生那时候在地大练马术蔚为风潮，而且还有足够大的场地，那时候就在整个操场上做练习。还没完，你如果觉得现在年轻人在高中的时候社团运动不够多，你要去看看你阿公。阿公那个年代练的是橄榄球。你说建中橄榄球就这么传下来的？宝杰，因为那个时候整个日本搬到台湾来的学制哦，是模仿英国、模仿欧洲，所以他的学校里面玩的是英式橄榄球。所以 rugby 那个年代就是这样子搞出来的，所以建中橄榄球就这样子传下来。是因为一路相传，甚至讲明他还打曲棍球，而且还是英式曲棍球。
因为你要健体强身，所以明治维新之后一系列的教育改革，他们都在台湾重新翻出来，让你可以锻炼体魄。哎，宝杰，更重要，连攀岩都有。哎，你知道这个攀岩还不是学校课程，是他们校外教学的时候，学生想说，哎，我要攀岩，我要穿着学校的制服来锻炼体魄，所以当时他们连攀岩活动都有。好，所以我们就看到了。过去都觉得哇，我在日时代里面那是一个水深火热的日子，可是跟我们阿公的记忆怎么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落差？现在就有一个去谈论台湾在当时高校生的生活，它跟我们过去的印象完全不一样。刚刚讲了，除了他们的休闲娱乐运动之外，他们有很多我们无法想象的事。哎，宝杰，你知道1903年的时候莱特兄弟试飞成功，你知道台湾本地什么时候开始有飞机可以飞上天？什么时候？11年之后，1914年就有了。台湾有飞机了？有，当时有一个日本飞行员特别把他的准号，也就是老鹰的意思，来台南飞行场成功的飞上天空，所以台湾只落后全世界11年而已。而且更重要的是，当年日本有目的要把台湾建设成建造飞机的基地，所以当时台北高校还有航空研究会。台北高校，台北高校，也就是当时台北的地大以下的高等学校，是他们还可以搭乘练习机，还从日本特地运来了练习机跟飞行员。所以我现在看到这些人是高中生而已，是他们只是高中生而已。而且更重要，中岛喷，也就是我们后来零式战斗机的发动机制造的公司，中岛发动机制作所还把它甲式四型战斗机运到台北工业学校。所以这个就是以前的台北工专，现在的北科大。是，所以当时的北科大就已经开始学怎么样的修理飞机了。宝杰，因为它机械科当时要学汽修，要学飞机修理，所以这个飞机跟这个汽车都是可以动的。他们要实际去修理跟实际去学习，甚至更重要的是，宝杰，你知道当年他们还请过一个日本大概很年轻20几岁高左右飞行员，高左右龙志来台湾，你知道他来干什么？干嘛？他来办活动，就是我今天来参加这个活动，我从空中丢下各种各样的精品券，就是兑换券，有洗衣粉，有牙膏，有抹在脸上的白粉，这么嗨？而且他说他丢了很多张，所以大家只要来参加就可以来兑换这些精品券。你说当时的宣传活动是弄了一个滑翔机跑来丢东西？是还没完。你知道台湾人其实当时还曾经坐过飞机，因为他们那时候去日本东京抗议，要求直选议会，所以画面上这一位驾驶员是台湾人，他在东京上空丢了10000张的传单。他丢什么东西？他要抗议说我们台湾的议会要直选。那他没有被抓起来吗？后来没有，因为当时这个日本跟台湾的关系是很好的。所以你说他跑到日本的东京上空去丢传单？对，而且那是一个抗议活动的一环，所以当时算是合法申请，所以他后来没有什么事。那更重要的是1932年大安区附近，你看这时候就有空拍图了。这个是大安区的空拍图？是，而且那时候还把公路等等通通都拍进去，所以当时的台湾真的比我们想象要先进。好，雪，我们看到现在的画面，让我有点惊讶的是，他们过去可以跑出国去旅游哦。宝杰，我们刚刚讲过，当时的中等学校，也就是高中，是日本培养人才很重要一点，所以当时有日本人，也有台湾人，台湾人要从各县市聚集到当时的城市来读书，是，所以他们最后一年，中等学校最后一学年，也就是像我们的高三一样，海外休学旅行，当年是去日本。当年是从台湾坐轮船坐蓬莱丸去日本。这些中学生第一个要去看日本的火车站，体验日本的蒸汽火车。看火车站，然后这个是在东京，当时东京有地面电车。然后更重要的是，他们也像我们一样，每次 到日本就要去奈良，要去看路吗？对，要喂他。当时有没有路先辈不知道。这同样是乘坐电车或者是火车，然后这就是他们所搭乘的蓬莱丸。他们坐蓬莱丸到日本去，而且当时有台湾有两个东西非常特别，也就是台湾是先于日本有了地下下水道，也是先于日本先有了自来水。宝杰，这个就刚好有一个机缘凑巧。William Burton 当时是受英国教育，然后被日本所聘用的一个大学教师，但是他刚好认识了后藤新平。你知道 William Burton 当时是被以卫生工程师跟大学教师之名聘用，他当年在任教的时候，
一个月薪水跟东京市长一样多，所以那时候日本对他很礼遇。是哦，对，那跟东京市长一样。对，他2009年在日本任教，后来后藤新平认识他之后就说：“哎，那台湾现在疫病很严重，你能不能来我们这边考察，帮我们建立自来水跟下水道？”因为当时的疟疾太严重了。对，所以 William Burton 就真的来了。而且更重要的是，他在台湾3年考察了整个北台湾所有的水域、所有的都市的地下相关的设施。你知道，整个台北市当时的下水道是他设计的，但他最后你说台北市的下水道、台湾的自来水是英国人设计的。而且更重要的是哦，你知道他当时哦，整个是以模仿巴黎大地下水道而设计的，就有点像《美女与野兽》那个巴黎的大地下水道设计的，靠着坡度、靠着圆形的集水区，让水自然的流入淡水。所以当时他是用钢筋混凝土哦，从台北都市中心盖到万华。他当时有钢筋混凝土？对，有，当时有，而且从忠孝西路口跟成都路口，就是靠近西门町那地方，自然流入淡水河内。所以你知道台湾当时哦，因为被当作一个范例，所以下水道做完之后2年，日本的东京下水道跟名古屋下水道才盖好。你说台北的地下下水道比东京还早2年？哎，是因为 William Burton 那个时候花了很多的心力。他当年最后怎么过世的？就是因为到新店溪上游去考察那些蚊子的聚集地跟集水区，后来被虐蚊咬到，最后病逝在台湾。你说 William Burton 是死在台湾？对，是因为疟疾死在台湾。对，是，而且更重要的是，当时台湾还替他建了一个铜像，可是因为二次世界大战开始之后，这个兆头不太好，就你明明跟英美两国宣战，结果你留了一个铜像，后来 William Burton 的铜像被征收，拿去做炮弹去了。好，魏晨，刚刚讲到的奈何随手写的一首诗，没想到经过这么几十年之后，在台湾引起了轩然大波。可是很多人讲奈何到底是谁？台湾似乎有一段时间完全空白，完全被切断掉。你说奈何跟杜聪明竟然是台湾那一代人里面最聪明、学问最好的人？对，他跟杜聪明是台大医学院前身总督府的这个医学院的同一届。他跟杜聪明同班同学，对，就台湾第一个医学博士，而且同寝室。还同寝室，所以奈何啊，其实，如果说研究台湾文学史的话，像陈光明他写的《走一台湾》里面，他就有一章啊，专门提到了奈何啊，就是说，把他比喻成是台湾新文学之父，哦，这太夸张了吧？他是新文学之父？对对对，他写了很多小说，他真的是，不可非常罕见的啊，算是说跨入这个文学领域跟医学界的，然后他跟这个杜聪明啊，杜聪明本身呢，各位大概了解到说，像高雄医学院、高雄医学大学就他一手创办，台大呢也是他，对，他甚至还代理过台大的校长，哦，那杜聪明跟这个奈何啊，还有一位翁倩玉的祖父叫翁俊明，翁倩玉的祖父，他也是医生，哦，那翁倩玉的祖父啊。翁俊明比较有名的是他那一年元旦结婚的时候，他是第一个台湾人用西式，就用西洋的方式啊，这个举行结婚典礼。然后更劲爆的是，翁俊明跟这个杜聪明啊，两个人啊，当时看到袁世凯称帝，他们过意不去，然后呢，还连夜跑到北京。到他们自来水厂去下毒，真假的？对，你说杜聪明，哎，台湾第一个医学博士，对，因为袁世凯称帝，他跑去暗杀袁世凯，对，就他们认为说，就带着这个病菌到了北京的自来水厂下毒。各位看一下，说这个是当时描述的，因为这个翁俊明本身他是研究霍乱的祖父，哎，霍乱，所以他们真的就带着这个霍乱病菌到北京去。你说杜聪明跟翁俊明两个是研究霍乱的，对，他们俩就带着霍乱病菌去了，对，到北京的自来水厂，然后去想要说制造这个霍乱，然后让袁世凯啊这个称帝不成，是，所以你想一想，当时这个台湾人是在日据时代的台湾人，他居然哦对于中华民国有人要称帝啊，他们也要竟然这么生气，对，还跑到北京去，
你就知道说那个年代啊，这个年轻的世代，尤其这么聪明的这些台湾人啊，是真的是热血澎湃，而且付诸行动。那你为什么讲说赖和包括杜聪明还有翁倩玉的祖父翁俊明是那个时代里面受了最完整的教育，而且最聪明的一批人呢？没错，他们其实日据时代鼓励台湾人，你尽量不要从政哦。那有的就读法律，有的读医学，医学的当然是，算是精英中的精英。刚刚提到这个霍乱病菌，其实后面有个推手，就是蒋渭水。哦，蒋渭水第他们一届，所以蒋渭水提出这个鬼点子，然后翁俊明跟赖和跟杜聪明两个人就兴冲冲就真的跑到北京去了。哦、你说袁世凯称帝。蒋渭水说可以拿霍乱病毒去把北京给搞乱掉，然后呢，结果杜聪明跟翁俊明两个人就直接跑去了。对，他们就觉得说义愤填膺哦，应该为中华民国做一点事，所以后来马英九称蒋渭水是台湾的孙中山，大概跟这个有点连结，而且他们体力过人哦，你像赖和跟杜聪明两个，当年既然能够说哦，从这个台北啊。24小时一天一夜从台北走路啊，徒步马拉松回彰化，干嘛走回去？走路回彰化，对，锻炼体力。不是，你想说杜聪明是一个在台湾医学界上这么有这么重要地位吗？对，对，最主要他是京都大学拿到医学博士，是台湾人第一个博士，第一个，所以这个是创下了大概台湾史的一个第一个记录，而且呢，他不像赖和毕业以后就跑到厦门去行医，后来再回彰化服务。那杜聪明他拿到医学博士就回到台大医院，就投入了教育领域，所以各位看到现在台湾的医学界的鼻祖，可以说就完全就是杜聪明、包括高雄医学院的建制也是他一手建立，所以台北跟高雄两大重镇，所有的医学界的这些徒子徒孙啊，如果说真的是鼻祖就是杜聪明。好，那细品刚刚讲到台湾有一个世代的人，我们还看起来很陌生。你之前曾经谈过，也很多人非常惊讶，就是原来溥仪在东北弄了一个伪满洲国，而伪满洲国旁边最关键的人，竟然都是台湾派去的。溥仪建伪满洲国，我跟你讲，他身边的人都是台湾人。目前有名有姓的调查超过5000人，5000个。好，大家一定觉得那个时代从台湾去一定是落魄的。逃难的才跑到东北去，是错，去的都是台湾的精英，哦，台湾的大咖，台湾的大商巨贾去的，5000个人呢。对，好，我跟你讲，这超过5000人呢，大部分分为3种，第一种大道城的商人，大道城对员工来，第二个医生，5000人中有1000个是医生，是假的，1000个医生，1000个医生还得了，第三个就是工业人才，当时。成大的前身台南高工几乎举校都跑去了，为什么？好，台南人很多跑去了，因为当时在台湾他们不能从事重工业跟通信这些东西都日本人把持了，所以他们就到东北去了。所以你说你在台湾学机械，对，你在台湾学工业，对，你要真正去接触那个大工程要跑去东北。哎，我跟你讲，讲个最简单的，他们到那边之后，满洲国的电信局跟电话局通通被他们把持了，21个人在那边当主要干部。你说电信局跟电话局都是台湾人做的，都是，而且都是成大前身台南高工的。真的假的？好，大同学院的也去，医生居然去了1000个人。我看你这1000个一定很厉害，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伪满中国的医学大学居然被日本人评估，全日本的医学院比较，他在排名前5名，排名前5名是好。其中注意看，这个人叫黄子正，黄子正，溥仪这辈子最相信的人，就黄子正，对，他是他的御医。他是台大心理系教授黄光国的爸爸，他就是黄光国的爸爸。黄光爸爸，他是溥仪的御医。溥仪那时候在东北，什么身体不好、有心事都跟他讲。黄子正。好，我另外讲讲，大家以为这些医生都了不起，我再讲个张七郎好了。花莲张七郎，张七郎他是湖口的望族，不要忘记，他爸爸因为跟那个马街很好，是，所以全台湾第一个客家的教会就在湖口张家做起来的。是。张七郎是医生，他后来回来第一届花莲县议会议长，后来竞选花莲县县长，所以去的医生都是很厉害的。好，为什么？我问你一个问题，为什么这么多台湾人对呀会到，尤其是大道城的商人，为什么都去了？关键人物是这个人，谢介石。谢介石他是谁？他是
溥仪的外交部部长。哦，他是溥仪伪满洲国的外交部部长。外交部长，我跟你讲，他本来在大道城，后来呢，首相伊藤博文来台湾，他做翻译，伊藤博文就很喜欢他。你到日本来，他到日本去留学，留学之后就到了东北去，溥仪就弄了他外交部部长，他就在东北弄了一个很大的台湾人协会，所有台湾人来就住在这边，我招待你吃住，所以他搞了一个台湾会馆就是了。对，台湾会馆。那谢介石为什么会到东北去？有两个关键人物，第一个是王湘蚕。王湘蚕，王湘蚕，大家观众一定要看清楚。他谁？当年1930年代台湾三大美女之一，真的，台湾第一名妓。哦，对，那个妓不是妓，就是艺妓那个意思。对，台湾第一，而且他台湾的艺妓，他会唯一个会唱全本京戏的，真假的？所以他会唱京戏，所以台湾人喜欢他，外省人也喜欢他。哎，对，好，那谁很迷他呢？连横很迷他。连横很迷他。连横从大陆每次就回来，专程去看王湘蚕唱歌。对，连横就是连战的祖父，是他回来就要听王湘蚕唱歌，而且他把王湘蚕收女弟子，他教他《离骚》《诗经》。好，那王湘蚕当时就有点想要嫁给连横，好，差一点就成为连战的祖母了，但是连横没有要他，没有要他呢，王湘蚕就嫁给了谢介石。他嫁给谢介石？对，谢介石就说，你为什么嫁我？他说你将来一定会有出息的。他说你为什么看我一定有出息？我看你这个人一定有出息。他但是我要到大陆去我没钱。王湘蚕说，这是我的私房钱，5公斤的黄金，5公斤就拿给他了，给谢介石，给谢介石。所以谢介石才能够到大陆，他到大陆先投奔连横，连横以后带他们两个到了东北找了溥仪，所以他当外交部部长。好，他当外交部部长以后，我跟你讲，陆陆续续大咖一个一个全都去了，台湾就跟着过去了。对，第一个陈崇光去了，养乐多的创办人陈崇光也去过东北。陈崇光的发迹就靠东北了。真假的？他不是去过养乐多吗？他去住在台湾会馆，他每天就打麻将，四个人打麻将，一个他，一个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御医黄子正，一个是谢介石。好，他们四个人打麻将，还有一个谁？陈锡清。我一定要跟你讲陈锡清。陈锡清教育司司长，教育司司长也台湾人，教育都，你看外交在台湾手里面，教育在外交司手里面。陈锡清后来回台湾，第一任彰化县县长，真假的？还没完，他还连任第二任，还连任第三任，所以他是最早的彰化县。所以你看，这些都精英人士。好，陈崇光他们四个打麻将，突然间谢介石给他说：“这个崇光啊，今天喝白开水好不好？”崇光说：“为什么喝白开水啊？”他说：“我茶叶没有了。”我们都向福建买，福建的茶叶没进来。从来听，马上一个电报叫大大臣800箱茶叶送来，800箱一到这个东北，瞬间卖光光。哦、哇！陈崇光一看生意太好了，就开始全力把大道城的商品全部都弄进东北去了。所以大道城的茶叶就大量卖到东北去。1931年，东北跟台湾的贸易额是多少？多少？零。没有贸易，没有贸易。1937年超过300万，在那个年代300万很大。是哦，才6年时间。第一个人就是崇宗光，崇宗光就因此致富。第二个人听到消息，插一脚，陈查某也把大道城的东西拿去卖。当时崇宗光叫香蕉大王，陈宗光是香蕉大王，当时因为他把香蕉跟茶叶致富。陈查某当时叫青果大王，哦，他青果的，他把蔬果全部弄去东北，所以东北人吃的香蕉茶，喝了茶叶，都台湾去的，都台湾去了。好，这时候又一个人加来了，辜显荣、啊。辜显荣跟东北有关系。辜显荣，我告诉你，他把不但他厉害，他把台湾东西弄过去啊，他把东北的一些大豆啊、油啊弄来台湾，所以辜显荣赚更多。他是反向操作，反向把大豆跟油弄过来，东北的大豆最好，东北的大豆最好，他把。所以台湾人以前从来没吃过东北大豆，台湾吃到东北大豆就辜显荣。所以你看，他们这些有钱人都靠东北发迹。最后一个蔡杰森，我一定要跟大家讲，蔡英文的爸爸跟这个什么关系？蔡英文的爸爸开玩笑，他到东北大连跟青岛学修飞机，向日本学修飞机。他修飞机是到东北学的，东北学他修飞机对吧？所以他后来回来发迹就是帮美国人修飞机。他为什么会修飞机？东北学的。所以你看，台湾的精英，台湾的大咖，台湾贸易兴盛。都跟东北有密切关系。好，那瑞德，刚讲的日本人刚开始拿下台湾的时候，其实觉得很不好管理，因为3年1小贩，5年1大贩，觉得很受不了，干脆把它卖掉。结果后面就变好了，后面居然法国人、美国人
钱都已经准备好了，甚至约都谈好了，要把台湾给买过去。很多人读到1884年啊，中化战争不是战场应该打越南吗？对，那时候哈、黑旗军的这个刘永福在那个地方跟这个法国大战嘛，那还有包括法国海军提督孤拔，然后后来攻占这个基隆，我们会觉得很奇怪，那不是为了越南打仗吗？那当时为什么会跟台湾有关系啊？然后事实上呢，攻占这个基隆这一段还长达1年多、啊。大小战役不断啊，跟各位解释为什么？因为法国其实很喜欢台湾，早就想把台湾给拿下来了。他当时为什么在攻打越南的时候呢？他却来另外用海上来攻打这个基隆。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他看上了基隆的煤矿，因为当时海上行船需要煤矿，所以呢，他如果把基隆拿下来了以后呢，那么事实他有源源不断的这些行船的煤矿的燃料就有了，他就有一个补给站。对，没有错。那事实上他用很快的速度也。真的把后来把基隆给拿下来了，只不过他做梦都没想到，当时台湾巡抚刘铭传啊，他实施了一个焦土战策，他就把所有采煤矿的这些机器全部都毁掉，煤矿矿坑全部都炸掉，然后甚至于15500公吨的煤矿全部烧掉，我就全部都不要，让你法国他知道你为什么而来，所以法国你一块煤矿你都拿不到，你知道吗？你占这么狠，你占据了都没有用。你看刘铭传当时是用焦土政策对付法国，所以后来法国发现说什么？我拿下了你这个基隆，结果一点用处都没有，因为煤矿全部被炸掉、被烧掉了哦。那么事实上呢，后来法国虽然离开了以后呢，那你也不要忘记，所以后来啊，在1895年，因为马关条约，所以后来呢。清廷把台澎割让给日本了以后，日本派员来了，前几任的这个总督啊，你看桂太郎也好了，还有包括这个乃木希典要都是军阀出身，他一直用高压方式就杀台湾人，就镇压抗日。结果呢，后来就觉得台湾实在太难管了，为什么呢？那时候包括霍乱，包括疟疾又多，然后又不好管，然后卫生又不好。他们派来打这个，等于说，那当时来登陆台湾了以后，被这疟疾疾病害杀死的人呐、远远高过他抗日战争死的人呐、所以后来法国那时候决定用一亿日元，各位不要以为一亿很少，当时是一个很大的价格哦，1亿日元要跟日本购买台湾，而日本内阁里面有人许可了，你知道吗？有人认为同意了，这个台湾这个地方这么难管，对不对啊？那又那么不好，卫生又什么东西都很差啊，不如卖给这个法国，还可以赚个1亿日币吧？那是谁反对？刚好在那个时候呢，新上任的这个台湾总督叫俄玉元太郎啊，俄玉元太郎他重用了一个后来的台湾的民政局长叫后藤新平，他们就上书了以后呢，保住台湾。他的理由很简单，法国为什么愿意花一亿日元来买台湾？就因为台湾值1亿日元以上嘛，要不然干嘛买？所以后来他们调查以后，赫然发现，原来法国人早就调查了台湾有什么值1亿日元以上。第一个就是樟脑，因为樟脑全世界70%的樟脑出自台湾啊。樟脑跟各位说，樟脑有什么用处啊？因为日本统治台湾50年里面呢，特别提炼樟脑，对不对哦？那樟脑被他们视为很重要的一个国宝。那樟脑是什么东西？不是樟脑丸而已啊，从无烟火药、黑色火药的提炼，到纽扣，到梳子，到很多东西。都从樟脑来，所以全世界70%的这个樟脑资源在台湾，所以台湾非常的重要，台湾的煤矿、台湾的金矿很重要，然后还有台湾的茶叶、台湾的蔗糖更重要，它的价值远远高过1亿日币以上。所以后来呢，他们就用这样子说服了这个日本的内阁，让后藤新平来建设台湾。他来的第一件事情，把当时前几任总督任用的1000多名日本官员全部开除。他全部赶出总统府，全部赶出所有的公家机关。就这个人，后藤对，没有错，后藤新平啊。那这个人被称为所谓台湾之父啊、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我们现在知道的乌山头水库，就是他下令八田雨衣下去盖的，下去弄的。当然，他的目的还是为了殖民了、可是呢，他非常的聪明，为什么呢？他大量的用这些资源来盖，他甚至于在100年前，1906年啊，他。发明了全台湾第一期的大乐透奖券，你知道吗？他发行了，为什么？他非常的聪明，为什么呢？他发行奖券，集所有人的小钱变成大钱。那第一特奖当时的金额是日币50000元，50000元的日币在当时就是一个大富翁的全部的家当。所以呢，当时第一期50000元开出来了以后呢，不知道是谁，但是第二名10000日币呢开出来，竟然是台南的一个佣人呐、所以台南的这个佣人叫陈柱，陈。
助因为买了他后藤新平发行的第一期的彩券，竟然成为一个大富翁。一那时候是六中，他中了6000多块，也成了大富翁了。所以他用这个广开财源，不需要跟日本政府伸手。然后呢，刚刚这个等于说刚刚这个那个朱学恒有说过的，有关于自来水，对不对？他还用公厕，所以台北市他用这个公家的资源盖了28所公厕。你会觉得盖公厕有什么了不起？各位啊，在清朝治理台北时代，你绝对无法想象。那时候没有公共厕所，没有马桶，没有什么东西，很多人小便都是直接把便桶在自己的家门口这样一丢，整个台北城乌烟瘴气。大家因为那个时候环境就这样，没有人认为说这是不对的。后藤新平大举取缔，如果有人尿尿私底下便利被我做到罚钱。所以那时候日本那个反抗抗日军，反抗日本统治8条罪状，最后一条是尿尿要罚钱。你就知道他用这个东西改善这么多，还有包括建造了相关的大饭店，他就把现代化的建设带进台湾来，最后使台湾包括电话的广设，包括电灯的广设，使台湾创立了现代化的基础。好，那川上，今天有一个让我们觉得非常惊讶的是，现在美军跟台湾我们的号字要统一，这什么意思？还有就是台湾不是已经我们可以垂直发射了吗？现在到美国给我们新的什么海上舰上的发射技术？就因为百年以来台湾的地位太特殊了，所以有很多时候我们有一些秘密的合作不小心才会被曝光出来。最近就因为中共的飞机一直在台湾这边绕绕绕的时候，才透露一个消息，原来我们跟台湾、美国和日本早就已经是实质的军事同盟。什么叫实质军事同盟？就是说我们在战机里面飞来飞去的时候，这个所有飞机和船舰的敌我识别码，对，我们台湾早就已经取得跟美国和日本一样的了。你说那个敌我，我们跟美国跟日本已经是我了，是的。其他这三个国家以外是外是敌喽。什么叫敌我识别码？就在飞机上面呢有个装置，它是非常低那个短波的，然后把一飞起来之后，雷达一打到它的时候，因为雷达上面有很多光点，对不对？然后你看到哎，这个颜色的是台湾。是美国的，是日本的，他们的颜色都一模一样，所以在这个雷达上面，台湾的颜色跟美国是一样的，跟美国、日本的飞机都一模一样，所以绝对不会误判，然后就可以知道它是什么机型的，是我们盟军的，这叫敌我识别码。所以前一段时间的时候，你知道像那个在绕的时候，日本的 F-15K 接一飞起来，我们台湾就知道了，因为我们早就看到了。而且宝杰不但是敌我识别码，那更进一步了，可能有一些资料链接也是有连在一起的。什么资料链接？就是你在这架飞机上面所取得的一些雷达上的资料，其他的飞机可能用 Link 16 Link 什么状况都可以连起来。所以就发现说，过去不是只有我们 F-16 是有买美国的，我们的 IDF、我们的幻象2000都有这个敌我识别码，都跟美国一模一样。所以去年的时候，4月1号 F-18 大黄蜂一飞起来，我们台湾就知道了，它一打出一个7700紧急状况码，我们台湾就说台南机场已经准备好了，你可以立刻来降落，这叫敌我识别。而这敌我识别呢，本身呢是什么？在二战的以后才开始发达出来的，因为宝剑那飞机在空中飞来飞去的时候，这么多，我怎么知道？雷达里面看到都是一些光点，所以就有说，哎，我们那个北约，我们就有个敌我识别，就把它合起来。而且敌我识别呢，后来用的话呢，用的最厉害的是连坦克车都用到了，那是以色列所引起来这个技术。当时是什么？我们不会想说戈兰高地以色列在进攻的时候吗？11架仿冒的 T55 坦克车，竟然把埃及的500辆都打掉了。为什么？因为原来的坦克车里面是没有敌我识别的，所以当时以色列偷偷的把飞机上的装到他们那11辆坦克车里面，所以那11辆呢非常清楚的知道说我谁是朋友，谁是敌。而美国呢后来更发展这套技术，是在波湾战争的时候，美国的 M1A1 呢这样一个坦克车呢没有被苏联的武器给击中过，但是自己毁了7架。为什么？因为敌我识别嘛，当时坦克没有装，所以他们在战争的时候是自己打自己，打掉了7架。所以在敌我识别一连起来之后，就是全部连贯起来了。而不断如此呢，最近我们发现说，我们又一个技术就出来了，就是垂直发射。九鹏湾基地在前两天呢，我们的天宫3号已经变成海宫3号，做了一次垂直的发射了。而且接下来呢，就会放到我们将来的我们自己做的福尔摩沙神盾，在船舰上直接的垂直发射。而且垂直发射非常难，其实现在只有这个美国和俄罗斯有这个技术，只有美国跟俄罗斯对，在船舰上只有美国和俄罗斯有。那我们过去就想说，因为在你的垂直发射的话，你就没有角度的限制，你可以直接打出去。我们过去的时候呢，法国有一套，我们就想说，可是法国还是陆地上的哦，没有海上的，还没有海上的，就跟法国想要买，就法国呢还跟我们讲说1000亿。我就卖给你们，狮子大开口，狮子大开口，想要我们知难而退。那时候我们本来想法还是说，我们呢就开始来立项工程，想办法去偷学。但是没有想到呢，正在我们这个需求，而且觉得说台湾呢，你可能需要这个时候，美国呢就把他们的 MK41不晓得怎么样悄悄给了我们，所以我们现在海宫三号也要快形成了。那很多人都喜欢去看动物的影片，但你们发现现在动物的影片越拍越真实。过去我们那种看到没有？
你看现在以前都要远远的拍，现在你连这个动物的表情有没有看到吧？这表情它的姿态就是可以离它非常非常近，这到底怎么拍到？宝杰，你看到这些画面，如果用专业的说法叫做动物视角，也就是你跟这些猴子一样高，你跟这些这个野鼠一样高，你跟这些海豚一样在海里面的话，你能拍到什么样的画面？这是一个突破性的概念，太厉害了吧！我觉得以前只能用人类的高度，真的动物我看到这么脸拍这么近，但是问题就是它里面很多假的。你在你看为什么看到这个水踏去碰镜头，是因为你看它是伪装成一个动物放在动物群里面。我现在可以用动物机器人，是，而且更重要的是这些里面放的镜头跟这些动物的基本能力都拥有吸引动物的可能性，也就是它的气味是有的。宝杰，你看这个水獭，那个是假的，躺的是机器人。然后你看到这一个，有没有这石头为什么会动？因为它是一个装了履带的摄影机。这是 BBC 在2000年最早做的一个尝试，是我能不能用一个会走路的石头去跟拍狮子？真假的？那狮子就没有危险性？宝杰，因为它那个石头上面还插了植物。所以看起来就是一个莫名其妙会动但没有威胁性的东西。那你看为什么能看到这么近？人类做不到哦，而且它可以在不受注意的状况下混入动物群，拍到这种动物高度的视角，这个才是他们用这种拍摄法真正的目的。所以我真的可以贴身做采访跟拍摄了。宝杰，你看这个是伪装成树木，也就是它会在动物群聚的地方，譬如说这应该是山羊或者是大草原上的食草动物，你可以拍到它们近距离的饮食、近距离的生态，而且不会干扰到它们。那这是在大草原上的拍法。像这个，你知道早些年有一些摄影机就这样牺牲了，因为你会动，对小狮子来讲看起来很可疑。我想要打它，我想玩它，然后我想要看它到底会变成怎么样。早些年有些比较不坚硬的，最早的动物摄影师很多就是被这些好奇的狮子啊、老虎啊狠狠的吃掉。像这个还是模拟象龟。可是问题是它其实没有非常的坚韧，所以如果这些小狮子对你真的感兴趣，它足以把你打破，那这个就更欺骗感情了。好，这个就更妙了，他们竟然为了要融入当地，他们把摄影机装在头骨里面，所以这是路边的一个动物头骨。是，那而且更重要的是，当你在做这个路边的拍摄的时候，你要把那个线路架好，那头骨本身也必须要隐去人类的气味，才能够让动物自由自在的靠近。所以对他们来说，在做伪装的时候，你看这个头骨能够拍到什么腐蚀性生物，也就是它可以在这个头骨附近再摆一些这个肉类，拍到秃鹰去啄食抢食的画面，而且不会干扰到他们。甚至他们最夸张的状况是，还曾经做过象龟，就做过一只完全一模一样象龟放到象龟群里面，结果导致有一只象龟骑到他身上，意图不轨。所以这一系列对野生动物摄影师来讲，已经比早些年要好多了。也就是我们看到了，现在有了这种机器人，我用了这种远端的遥控，我可以进行这样的拍摄。但以前的摄影就很辛苦了。宝杰，因为以前必须要有真人操纵，所以当时他们为了拍天鹅的求偶跟混入天鹅群的时候，他要做一个小型的天鹅船，而且摄影师得要归在里面。所以如果你要拍鸟类、水栖或者是在水上会停下来的，你得要趴在水里，一趴十几个小时。据说摄影师是被人家硬搬出来，因为脚已经麻了，对，脚已经麻不能动，更别提有时候你要做类似狙击手的装扮，混入整个森林里面，才能够让熊猫甘心情愿的被你拍摄。所以也就是你今天听说要拍猫熊，你还把猫熊的大便涂在身上，而且更重要的是，你身上的气味不能露出来，所以人类。当时趴在那边，据说摄影师还要这个上厕所小便的时候，还得要把它弄在保特瓶里面，因为你要把盖子扭住，你不能就尿在身上，否则那味道会把动物赶走。我们之前讲，我们诞生在中国，光是这一系列这一个纪录片本身拍3年，
因为你必须一个钟头拍三年，对，因为你就算有机器人，但是雪豹这一类动物不现身，还记不记得雪豹被誉为人类世界里面最难拍的动物？因为它隐身在整个喜马拉雅山区的那种有雪有岩石的环境里面，肉眼非常难分辨，所以当时他们花了好几个月去追踪它的脚印，光找脚印就花几个月，因为要确认它在这一区有出没，所以等好不容易找到脚印，但是花两个多月快三个月，本来要放弃了，后来是找到了脚印，然后再决定要趴在地上守株待兔，等到拍到雪豹。所以你看到这些画面都不是机缘凑巧，是硬是靠时间跟耐性跟科学的技术才磨出来这样的画面。那 BBC 这一套是原来一开始是那个蛇追杀小鬣蜥，就是他的起手式。哎，是宝杰，那是他的第一集。但问题是你看到他好像非常棒的连成一气哦。但是这个系列是架设了十几台摄影机，然后在整个生殖期，也就是那种小蜥蜴孵出来之后，一直追踪才抓到这个画面，并不是刚好就抓到这个画面。你仔细注意看，它每只蛇还有特写，蜥蜴的跑步，它的镜头是 zoom 到最底的，所以这整个拍摄并不是一群人等在那边，而是好几个月，当它确认了这样的生态之后，把这整个画面用好几台机器全部收在里面，才能够剪得出精彩的五分钟的片段。你说我在那边待很久了，我对你的动线早就已经了若指掌了。所以宝杰，实际上你看到的画面是他一次又一次的重拍，中间有很多失败的蜥蜴，最后才勉强拍到一只是真正在这个逃窜的路径里面竟然成功一次又一次的逃脱这些蛇的追捕。但我们只是看到几百个小时之后融会贯通去无存精之后，才看到这一只小鬣蜥成功脱逃的画面。好，那上下我们看到现在新的科技让我们瞠目结舌，现在轮胎它已经不是一个圆形状，它是一个圆球状，而这个圆球状未来的驾驶就更灵巧了。是的，宝杰，当你轮胎呢不再是一个圆盘，而是一个圆球的时候呢，它会告诉你说这样一个车子。而且宝杰，它今天已经公布了这个轮胎，也要放在奥迪的车子里面去。以后你的轮胎长这个样子，以后轮胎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呢你在开的时候呢，宝杰它有什么好处呢？它是圆球状的，一个圆球是说，所以它到时候你看它随便转360度都可以随便的转，然后你的车子，所以以后呢你在过 S 型的时候，你不需要在那边打方向盘打一圈半打两圈半了，你直接一动，车子就这样斜移的就可以直接的偏移过来。因为它的轮胎你不需要用去转动传动轴，轮胎就直接顺着你的方向，所以直接水平车超车也是一下就过去，然后就回到正常了。然后最重要的是在都市里面最怕的就是停车，停车啊，反正停车怎么办呢？它停车的时候，它进到停车场的时候呢，它可以直接进去，然后你看到停车位之后直接的平行的就移到你的位置里面去。而这个东西它本来会做这个，所以这个球已经是做出来了，已经做出来。它本来为什么要去做这个呢？宝杰，因为呢我们现在开车的时候最怕一件事情，路面的颠簸，然后加上如果有水的时候呢，也会打滑，是很危险的。所以他们呢就去设计一个这个球状的轮胎。那因为我是球状的，所以我要碰到一个路面颠簸的时候，我的接触面呢是可以自由动的调整，所以我对那个颠簸对我车子的那个避震器的系统的压力就没那么大了。然后再过来，它就轮胎里面的那个磕痕是特别做的非常特殊的，而这特殊的里面呢，宝杰，它里面呢有特殊的吸水材料，所以你水经过的时候呢，你看这就是停车的时候，它就直接这样停就好了，我根本就不需要还打方向，任何一个人不要再去学什么倒车入库了。我们轮胎不是有一个传动轴吗？你这个一个球车可以四面八方子啊，你的传动系统到底是什么？他说这是机密，只知道他用的是磁浮的原理，磁浮，所以磁浮就是那个球里面呢，它已经跟你的车体呢，并没有实际上的紧密接触，而是它里面呢有个磁浮系统，所以这轮胎呢是可以这样子到处的乱转，是随便的乱转，只要碰到你的路面就可以随便的调整。啊，这个是新的一个轮胎。那但是呢，这是德国他们做了一个新科技，这是德国的，那然后战斗民族呢，俄罗斯说我们有新科技，因为大家觉得过水过沼泽是最难的，对不对？所以宝杰他们有一个新的一个坦克战车，这坦克战车你看没有？它现在要过这个水喽，它上面是冰哎，上面是冰，下面就是冰水，然后直接就下去了。然后大家就想说过去的时候哇，这辆车子完蛋了。宝杰你看到没有？它继续的踏水如平地一样，这个车子继续往前走，然后继续往前面刹。这都已经验一半，还可以往前走。对，往前走，它的轮胎是非常够力的，不断的踩着踩着就继续的从那河床里面就直接的。哦，你看到了人呢，都好像快要到水里面去了。对，那车子呢还是不会熄火，当然你可以看到它排气管是放在最上方的，所以。所以我的排气管在上面，我不会被冰给封住，不会被封住，然后它就继续，你看真的是履冰如履平地一样，
就往前面就潜过去了，他就可以走过这个冰水。你说这个战斗民族最新的卡车，然后他走雪的时候，那你我们这台也是因为它的轮胎痕呢是非常的特殊设计的，所以跑前你看它压雪过去的时候，它不需要加那个雪链，直接的就压过去了，然后直接就走过去了。不用雪链也不会打滑，也不会打滑，这是战斗民族最新的。然后甚至于走沼泽的时候，他告诉你说我尽量照样可以走沼泽，也是走沼泽里面都走过去。然后他用的技术是什么？你看他在走冰的时候，他没有打滑，继续往前去。他用的是坦克车的技术，所以他那个轮胎呢，仔细去看，好像他的轮胎呢是比一般的轮胎更厚、更宽大，而且里面的气没有打饱。然后它里面的胎痕呢，一颗一颗的，就像坦克车那个履带块。然后它的马力呢，是一般的同样的车子的四倍，所以它就像坦克车一样，那坦克车履带就爬着爬着就过去了。那俄罗斯呢，我们还知道他们数理能力特别强，所以他们还发明了一种车子呢，这个叫利埃尔29001。宝姐，你看这个车子呢，它在走到水里面的时候呢，走过冰的时候呢，它是几乎可以浮在水面上，就像是踏冰而过。是，这个就是可以直接过去的。它前面就是两个螺旋筒。那这螺旋筒一样，一直转转转转转，就几乎不会浮下去。就半身高的雪地我都可以走。对的，他用的叫做阿基米德的螺旋，这个是阿基米德当时为了打水所发明的一个螺旋。但是宝杰，它不是用圆规和尺算出来的，它是最精密的数学几何。没想到这个东西呢，俄罗斯他们数学强也把它弄了，所以看到他这个车子里面浮在冰上，浮在水上，用阿基米德螺旋照样如履平地。好，所以我们一开始谈的就是现在机器人在我们的生活中应用可以说是越来越广的。有人想象，过去我们在拍动物都要远远的，你只要一靠近，动物就被你吓跑，要不然就是你有生命的危险。但没有想到，现在做这么精致的机器人，不要说人了，动物都被骗了。好，谢谢。我们看到在海洋中，现在居然找到越来越多的新物种，这个非常特别，它居然叫海绵羊，它是阔鱼，可是长得像羊一般。我跟你讲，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些海底新的生物，而这些新的生物呢，又都跟陆上的动物撞脸，因为撞脸，所以他们都有陆上动物的名字。这个叫做夜阳海阔鱼。夜阳，这夜阳海阔鱼为什么？因为它长得有点像羊妹妹。哦，羊妹妹，我跟你讲，这是阔鱼。它出生的时候是什么颜色？什么颜色？全身是白色的。白色。全身白色，它为什么会身上长得像叶子一样东西呢？它多厉害！你看，这次它刚出生，全身白，看到没有？好，它因为吃海藻，吃海藻之后，这个叶绿素到身体里面，它靠什么过活？光合作用，它靠光合作用。光合作用之后，它的这些像叶子一样的东西就开始变成绿色了，是，必须绿色。它可以不吃别的东西，就靠光合作用过活。厉害。对，还没完，这么可爱的东西，现在日本人开始养它了。日本很爱养这个东西。这可以养？对，可以养，可以当宠物养。对，因为它会变嘛。你看它本来这完全白色的，可以变成这样子，而且你不必喂它。它自己过光合作用，光合作用，你只要让它能够晒到太阳，它就可以活了，它就可以活了。所以多绝，但是它是有毒的，它有毒，它有毒，但它毒不是它本身的，它喜欢吃有毒的东西。是为什么？它吃了有毒东西以后，它居然不会被毒死，它会把有毒的东西的毒素留在它体内作为防御之用。可是很多的毒物就是这样来的啊。对，所以日本人很爱。好，现在这个我刚刚讲日本很爱养，对不对？这个是日本第一名爱养的海兔子，哎，海兔子也长得像兔子，好，它叫做细毛海阔鱼，这也是阔鱼，哎，我跟你讲，它多绝，你知道它晒在哪里吗？耳朵吗？在那尾巴。哦，尾巴是它的尾巴，那个飘那几寸，对不对？是它塞，它塞在那边，那它看起来毛毛，日本人现在养最多就这个，日本给它取外号叫小芝麻，是因为它身上点了一点点的像小芝麻。像芝麻。好，那。宝杰问你，它身上这白毛是什么呢？是毛吗？不是吧？海里面怎么会有毛呢？不是，它那个海里面那个毛全部是它的感官器官，感官器官。最后，我一定要跟大家介绍一个火焰乌贼。火焰乌贼长得像海底犀牛。好，大家看这一定要躲开。你看像不像乌贼？不，像不像犀牛在走路？有那个犀牛角。好，它最绝的是什么？第一个，它乌贼里面唯一有毒的乌贼。而且剧毒，很毒。第二个，它是会变色的，真的，你颜色跟刚刚不一样了。对，颜色跟它刚刚不一样。第三个，它为什么叫火焰乌贼？它在捕食的时候，它的触角伸出来的时候，会变成火红色。对，第四个，它是唯一靠行走的乌贼，而不是靠游泳的乌贼。所以现在这些越来越多了。所以像我们这一集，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鲍杰。你现在看到的画面是在美国加州的摩罗湖，这个是被认为地表最奇特的一个环境，甚至 NASA 还在这个地方去寻找外星生物，因为
竟然你只要能够在莫洛湖环境下能够生存，你在任何极端的环境你都有可能生存，甚至你在外太空都有办法活下去。这个地方到底如何形成的？它为什么被认为是地表最诡异的环境呢？好，我们今天请到五位来宾，对大表首席的康宁大学副校长马西米奇明晓，大家好。好，第二位是航太博士傅林傅老师，大家好。好，第三位是网络观察家朱雪恒，各位大家好。好，第四位是资深媒体黄崇夏，大家好。好，第五位是资深的社会记者王瑞德，大家好。好，那就是这个在美国加州一个非常特殊的环境叫莫洛湖。我们看到画面是，你会觉得这个根本不像地球，它是一个神秘区域呢？我们来看报道。突出地面一个个奇形怪状的岩柱塔，让这里看起来像是外星球，而这全都是大自然的鬼斧神工。这里是位于美国加州的莫诺湖，生成至少于76万年前，是北美最古老的湖泊之一。湖水没有出口，全靠蒸发，因此湖内留下大量岩矿，盐度是一般海水的2倍以上。湖内气体夹带盐分上浮，慢慢堆积成岩柱，才会出现如今这般奇景。另外，世界一大奇景位于土耳其棉堡，棉堡的名称由来就是这片白色如雪如棉的自然景致。在层层相连如梯田的地形中，还有天然温泉从地底涌出。棉堡的独特景观事实上是石灰岩岩体流出富含碳酸钙的温泉，碳酸钙慢慢释出，堆积成石灰华结晶，经过千年累积才会形成棉堡如今壮丽的奇景。好，雪恒，是我们刚刚看那个画面，莫洛湖，它真的像它的表面上长得这么诡异、这么奇特吗？它只是长得恐怖，还是实际在里面生活也没有办法呢？宝杰，因为这个莫洛湖是很特别，在优胜美地国家公园里面哦，那个很美啊，它是很美，没错，因为它是一个周边所有的雪融下来汇集的地方，它没有出口。所以几十万年以来，它变成北美最古老的湖，而且盐分跟矿物质的累积哦，变得北美少见的浓。宝杰，你知道它里面的盐度哦？虽然这是一个内陆湖，在国家公园，它的盐度是海水的2倍半，碱性物质的含量是海水的80倍，八十倍。所以你看到这些像盐度是2倍半，对，碱度是80倍，是，所以它里面的矿物质浓度非常非常的高。你看到的这些像是城堡一样的累积哦，其实是当初这所有的水面哦，都在整个湖面以下的时候，它就像我们看到的逆转所谓的钟乳石一样，结晶。对，当你有结晶，宝杰，你看这里面有结晶，然后慢慢慢慢它就开始长出，但这中间可能要几千年甚至几万年。这个是动画让它成长的经验。对，但问题是1940年代开始加州开始抽它的水。因为加州缺水，他们把这个抽完之后再把它淡化当作生活用水，所以整整降低了大概接近100尺左右的高度。那所以到后来1994年的时候，他们通过说要保护这样子的特殊湖泊才停止抽它的水。但为什么这个累积出来的岩石城堡会露出来，是因为水被抽掉的关系。正常来讲，没有水它不会做结晶的累积，所以才会有现在画面上好像岩石跟沙漠出现的怪石一样画面。那为什么刚刚讲的，除了我的盐分是海水的2倍，我的碱度是海水的80倍以外，它有哪些极端你不可理解的环境？因为 NASA 把它变成是一个探测外星生物的据点呢？抱歉，当初 NASA 还特别为了这个地方的一种细菌啊 GFAJ-1 开了一场记者会。宝杰，你知道6大元素里面其中有一个是磷，那底下你在化学周期表底下就是砷啊，砷是剧毒，砷是非常大的毒素，因为它跟磷很接近，所以当你取代磷酸盐系列的时候，你的细胞会因为砷不稳定不安全，会让整个细胞崩解。所以传统上我们就认为没有磷的世界是不可能有生物的。可是问题是，科学家从这一个极端生态环境里面，也就是从莫诺湖里面提炼出一种细菌，
而且在培养的过程当中完全不给他任何的磷酸盐，只给他砷酸盐。照说砷酸盐应该是剧毒，但没想到在这种强迫之下，这个细菌竟然活下来，而且活下来之后砷酸盐竟然融进了 DNA 里面。也就正常来讲，我们以为这个细菌就会被毒死，但没想到它培养出截然不同的生态之后，太空种子说，哎，等等，这事情很重要，因为我们发现竟然砷酸盐可以变成生物 DNA 生存的一部分，表示搞不好地球上或是某个外星会有一组以砷酸盐为主的生物存在。因为这个地方它富含着各种碳酸盐，它有磷，它有砷，它有硫磺，这边你能够在这个地方生存的生物，你就能够适合所谓的极端环境。是，没有想到他们拿来做实验了以后还真的可以在砷吃砷来活下去。哎，宝杰，因为我们刚刚讲过砷对任何生物都是剧毒，所以以前的观念都是砷或者砷酸盐系列只要进到细胞，会因为它跟磷很接近，当它取代磷酸盐的时候把细胞会毒死。但没想到当你从莫洛湖里面找出一种细菌已经习惯莫洛湖之后，砷酸盐竟然可以变它生存的重点的一部分的时候，那以后我们要探测生物就不只有磷存在的星球。所以刚刚讲的莫洛湖虽然在加州，虽然在优胜美地，可它却是地球上最极端的环境。是，而且在英国跟世界各地我们还找到神话传说的源头。宝杰，你以前讲蛇发女妖，人看到它会石化，但没想到这种环境真的存在。在英国的北约克郡的纳尔斯伯勒，这有一个石化井，你把任何东西丢进去都会石化，它都会变成石化。因为据说里面的这个相关的矿物质因为太浓，所以任何东西丢进去，也就是你看这画面，当地人还特别把一些莫名其妙的什么罐子啊、耳机啊什么东西挂在那边，让这里的水淋过之后，真的外面就被相关的岩石或者是钙整个覆盖住之后，他们都说，哎，这地方是不是受到诅咒？全部都钙化，都石化了。宝杰，这个英国这个地方还是比不上东非大裂谷的纳特龙湖，那个地方才恐怖。那地方恐怖是它有活体生物会在那边活生生的石化。宝杰，你看，这是真的在湖边攀到的生物，因为这里底下整个湖面是强碱，大概跟氨水差不多浓，而且温度会高到50度，所以这些飞鸟因为它的湖面很漂亮，你看跟镜子一样，它一冲下去，它觉得这里好像是天空，它搞不清楚。它冲下去之后，第一个50度很烫，第二个氨水有强烈的碱性，所以它等到跳出来站在这个树枝上面的时候，它已经被活活烫死，跟被碱水淋死。你刚刚看的是真实的生物，是真的，而且这完全是一个死亡陷阱。所以当它冲下去又被烫又被碱融化之后，那个湖里面的矿物质就包覆在它身上，真的让它变成石化的尸体。也就是我们现在在地球上真的有看到很多你不可思议的地方。宝杰，你甚至没办法理解，你知道亚伯塔斯曼国家公园是在纽西兰，纽西兰你在那边玩，你会这个可以在附近泛舟或潜水，但你看到这个苹果岩非常的奇特，它看起来像是一颗圆形的大石头，但中间裂开来被劈开了，而且重要的是切口非常的平整。那你说这是自然产生的环境很难解释，除非你有水刀，而且它在海边，你海边不可能有这么大的浪可以让它整整从中间被劈开。所以当地的传说是有两个毛利人的神为了抢夺这一个价值连城的圆形石头，所以愤而把它劈成两半。所以我们看到那个人在旁边，就比例你就知道这个石头有多大，这么大的石头居然可以从中一劈两半。而且宝姐最重要，如果它是海水的侵蚀作用，或者是巧夺天工的被水滴水穿岩，你不该看到两边是平整的。但问题就是这个平整的程度到海水甚至没有像我们刚刚讲在上面留下沉积的盐分或任何的侵蚀，所以很多人讲说除非有外星人或真的有神明存在，否则没有办法解释苹果岩到底这么整怎么整齐的裂成两半。好，同学，另外我们再看到了长白山出现一个非常奇特的一个景象。等我们看，这一个一个都是木炭，这个木炭
我们大概全世界只有这个地方，它的木炭是用种的，它的木炭是长在泥土里面的，是用挖掘可以把木炭给挖掘出来。是的，这个在长白山那边，那个鸭绿江的上流这边，它叫做长白神炭。长白神炭，什么叫为什么叫神炭呢？宝剑叫炭呢？一般来讲呢，我们要盖个窑，对不对？要用高温的，然后要隔氧。然后才能够做出来，然后好的碳呢，像备长碳的话呢，要980度到1100度，然后你才会脱水，然后成一个好的碳。一根呢，一公斤呢，大概到150到200块。可是呢，在这边呢，他们猎人呢，打完一只鹿之后呢，就到这个地方，这个叫碳癌。这碳癌里面用土里面挖大概2丈之后，我觉得就会挖到这个神碳了。是神碳拿出这么一根呢，像我手背的一根呢，它的效率之好，轻轻一点就点火烧起来了。然后烧起来之后呢，而且宝杰它是冒的是白烟，它不会那种污染。黑烟是，然后那只鹿呢？所以你说它燃烧非常完全才可能冒白烟。可以讲说，碳是不可能自然形成吗？碳一定要用人工吗？碳一定要去把它等于说是窑烧，然后要去闷，把它的水分逼出来，才可能变成碳。是的，像我们这样来说做碳的话，对不对？我们一个非常好的木头，你要把它做成碳的时候，第一个一定要隔氧，因为如果有氧气的话，它就开始燃烧掉了，就氧化。所以你必须用一个高温，但是你外面把氧隔要用氧气不能进去，所以我要把外面做一个砖窑。把你给控在里面，扣在里面，而且你温度呢要控制的非常精准，是，而且保鲜的速度要很快，所以我要在外面这样子闷烧才有办法做成碳，对，做成而且速度要很快，而且好的碳呢，保鲜它中间呢是一粒一粒非常均匀的空隙，因为你要把它的水分给脱水，是，你要脱水之后脱水碳化才会成为一个好的碳，所以一般大自然里面呢你不会有，因为它叫人工的方法去做的。你说我这个虽然我要做一个木炭是要在一个精密环境控制下才可能烧制而成，对，可是这边呢这神奇的地方就是说，他们呢当时想说，有人说，哎，会不会是因为长白山的火山爆发所造成的？可是宝杰呢，他说这个地方我的木头弄在地上，当长白山的火山灰弄下来以后。天然变成木炭，而且有人是这样说。可是科学家呢，特别去看的时候，因为他是从1991年开始呢，大量的又重新找到这一些。哦，1991年才看到。对，然后后面才去翻资料，发现说是康熙41年4月的时候，而且宝杰这个情景是非常奇特的。怎么样？突然之间呢，长白山并没有大爆发，而是说长白山可能只有喷气。可是它喷的气呢，一般来讲喷气温度不会这么高，刚刚讲的980度，要到1100度。你喷的一般的喷气不会这么高，对不对？可是当喷气的状况呢，当时的限制记载是非常奇特的。天空突然呢，从5时开始突然灰暗，然后又突然大白天中午开始灰暗，灰暗之后又变赤黄，交替的在变化之中，然后其味呢如腥臭般的臭，然后这样直到4更这样一个味道才没有了。然后四更，你说到半夜才没有，才没有，但是你说到半夜3、4点才没有。对，可是呢，如果是一个喷发，但是并没有整个天摇地动的记载。是，然后到了第二天呢，又重来一次，足足来了2次。然后2次之后呢，他们就到了这个地方，发现说整个山上呢，宝剑的土还在，上面的树林也还在。可是呢，有人呢就是想要去垦殖或者挖人参，挖到2丈的时候捡到一块。往捡到一块一看的时候，奇怪了，一点起来就想讲了，长白神炭就产生了，就烧起来了，就烧起来了，而且呢，就它的燃点比一般的木炭还来低，而且它的燃烧比一般的木炭更完全，而且大如核爆，要2个人才能够把它爆了起来，一整棵树整个都被烧进去了，小如手握。手握的这地方，这就很不均匀了。宝杰，如果说真的是一个整个被覆盖，对不对？那一个整块区域里面，通通变成这个神炭，对，都变神炭。都变，可是没有，它是有挑选的。有些地方有，有些地方的树木呢还是树木，然后上面呢有些草呢也是一样被烧掉的。所以为什么有一个被特别挑选的？而且第二个，如果是长白山的火这样子喷下来盖住的，宝杰至少表面上应该都是这些炭嘛。对，可是刚刚讲的都在落地2丈以上才挖得到的，所以。表面反而没有，表面没有，要在落地2丈以后才有木炭。对，在2丈里面，所以说现在你看到这些事情，很多人去挖，对，挖出来的，它在落地2丈以下，地底下才变木炭，才变木炭。那当然要符合的，好，高温绝氧，对不对？可是宝杰，如果说上面的温度是1100度的话，是，那上面不就是像一个高温烧过去，那都是泥土的话，那应该砖化啦，对，应该像窑啦，没有啊，这还是泥土啊，还是黄土啊，泥土没有任何改变，对，表面泥土没有任何改变，可是3丈以下的木头。变成木炭，就变成木炭，所以这个神炭是如何诞生的？现在为止呢，科学家找不到一个合理的解释。那一般来讲呢，过去的时候火山喷发会有火山碎屑流把你给盖住嘛，是，所以很多地方会发现石化木化石的森林，那个是因为树木呢被盖到里面之后，对，里面的有机物质木质呢慢慢被分解掉，然后呢里面的矿物质像矽这些
会慢慢的渗透下去，渗透下去，所以大概要一亿年或两亿年，你会捡到说一根木头看起来还是木头，对不对？可是你敲起来轻轻空空了，像金属一样的坚硬，那个部分其实它是被替换掉的了，它被石化了，它是被化石了。对，全世界在火山区里面还没有找到说像长白山这样一个碳化木，这个神碳，而这个神碳呢，而且宝杰它真的就是哦，我轻轻的用火种一点。立刻整个面是均匀的烧起来，所以我刚刚要烤一只鹿，我放到那上面，我打碎几片放在那边，直接那块鹿很快的，大概一个时辰左右，你就可以把它烧透了，而且呢没有灰烟，没有黑烟，人在那旁边的话，二氧化碳的成量，他们去测量也比一般的碳还要低，这么好，这么好的碳，你说全天下最好的碳，居然是这个长白神碳，对，比那个背长碳还要好，真假的？所以没人知道说它到底是为什么会发生这个状况。而且呢，更奇特的是说，过去的时候呢，长白山讲的，它在六万年前有喷发过，在那个唐朝的时候有喷发过，可是呢，康熙四十一年，并没有喷发的迹，大喷发，并没有火山大爆发。那你这些高达这么高的温度，980度，1100度，从何而来？目前为止，没人知道它的来源。好，那视频刚刚讲到的，当长白山却找到这种地下的长白神碳是非常诡异的事，你没有办法知道说它怎么制作的，因为那第一次是目前来讲，要人在非常极端的控制之下才能够烧出木炭。大家讲说好吧，如果是火山灰，可是全世界这么多的火山，为什么只有长白山这个地方可以把这个木炭，把这个木头闷成木炭呢？长白山还有什么诡异？全世界有太多怪兽出现了。我心目中第一名的是天池水怪，长白天池。好，现在大家一定想了，凭什么它是我心目中的第一名？我跟你讲，它是所有怪物里面第一个被官方证实存在的。第二个，官方证实了。第二个，证实存在以后，它的生存就变成非常大的谜。我们来慢慢跟大家讲。好，长白山的天池是全中国最深的、最高的、最冷的、最大的一个湖。是。它第一次看到水怪是《长白山志》光绪29年的记载。光绪29年。那现代人看到的第一次是1962年7月，1967年，而且看到不是一只，是两只在那边打斗。长白山有两只水怪，对，两只水怪。这一讲最绝是1978年8月，居然看到这个水怪可以上陆地，跟棕熊一样的，它是两栖动物。对，给大家看这张照片。哦，这张照片不是一般人照的，是谁拍的？这是官方的天池水怪观测站拍的，观测站拍的。对，这是官方，那就绝对不是伪造的。是。好，那官方最后得的结论是证实。天池有水怪，水怪。好，这所有世界水怪中第一个被官方证实的尼斯湖，官方啪弄了一大堆，但官方告没有证实，没出来。好，那证实有水怪有什么稀奇啊？第一个，我跟大家讲，这水里面是没有生物的。长白山的天池，长白山天池里面是没有生物的，真假的？真的没有生物，它怎么生存？这么大的水没有生物？好，你说真的？因为它是一个太年轻的这个湖。它是1703年火山爆发才形成的，1703火山爆发才形成，所以它是个火山爆发形成的一个湖。对，因此它不会有远古什么怪物、远古生物，什么龙啊，什么都不可能的，因为它太年轻了。第二个，它这里面没有生物，因为它太冷，而且它又是火山形成的。对，里面没有生物，没有生物，怎么可能没有生物？怎么可能有水怪？对，你怎么养这一只水怪？这第一个问题。是。第二个问题就是。注意哦，它常年是冰封的，它常年冰封，它常年冰封，那冰封之后，这个水怪到哪里去了？它怎么活？它吃什么？它活什么？这第二个问题，第三个问题就是，来，你知道这个长白山总有干旱期，是或是多雨期，对不对？不管是干旱多雨，它的水平面从来没变动过。没变过，对。可是我们讲的雪来了，雪融了，那水位不是会调整吗？会调整，对不对？它没改变。我跟你讲，它就在长池长由官方的观测站发觉到水位一直就在这个地方永远恒古不变。好，恒古不变，这个就科学没办法解释了。当然，现在就有一个新的讲法，说它跟别的地方有一个神秘的相通，它地系相通。对。相通之后，这水位就保持一致了。是，因为这个水它有泄出口，但它没有流入口。真假的？对。那因此跟别的地方相通，就能够解释水怪它为什么能够生存在这里。它从别的地方跑进来玩一玩，又跑走了。走了。
但是这个科学家完全没有办法证实。所以长白山的天池水怪是我心目中最怪的水怪，因为第一个它被证实了，第二个它实在是没办法生存，只有它一个生物。好，长白山除了有天池这个水怪，你看它拉的这个线，这也是被拍到的，这被拍到了，长白太明显了，水怪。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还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长白山还有一个地方叫做干饭池、干饭盆、干饭盆、干饭盆，太诡异了，你走到里面出不来的。对，这个地方什么地方？叫做在长白山，它比迷魂道还可怕。迷魂道，它叫做干饭盆，吓死人，坏人进去就断气，好人进去就惊魂。好，这个地方我跟你讲太诡异了。第一个，它为什么叫干饭盆？为什么叫干饭盆？它很低，它干饭盆就是个低谷。是，它低谷呢，应该积水对不对？没有积水，没水，它叫干饭盆，干的，干到没有水。这第一个太恐怖了。所以导播，我们从空拍下，它就像一个饭盆一样。对，可是它是干的，它是干的，不会积任何水。第二个，它是谷中有谷，盆中有盆，9981个盆，9981个盆。对，所以太奇怪，怎么会有这样奇怪的地形？第三个，进去之后，所有罗盘、手机、所有的信号全部失灵的，对，不懂为什么失灵了。第四个，它是一个很低的盆地，所以它从海里面升起来的，但是它没有海水沉沙的痕迹，没有这个青苔覆盖的痕迹。你说它这个从海里面冒出来的，对，可是海里冒出来没有跟海的任何东西，没有任何的关系，连海水冲刷痕迹都没有，而且它岩石光亮如镜，好像人工打磨一样的。这岩石像打磨过的。对，打磨过，就不明白为什么会这样的。好，吉林城市晚报三个记者不相信，进去失踪8天7夜，后来整个搜救队伍进去把他们搜救，搜救了，他们说不管是往前走或是往回走，最后都走回原点，绕不出去，绕不出去，左右要，然后他们在里面看到一个石阵，什么石阵？里面居然有石阵，不晓得人工摆了一个石阵，石头所做的，而且空中看，我刚刚讲了，空中看没有任何地方、啊。9981盆，对，对他们说像八卦阵，真假的？对，但这个八卦阵不可能人工摆出来，对，老天摆个八卦阵吧，更绝了。这个《城市晚报》上个记者一出来之后，你知道发生什么事？第一个，他们说进去的时候，所有他们有带什么 GPS 啊、罗盘啊、指南针啊，全部都失灵。是。第二个，他们手机要求救啊，是一打开，乱码，手机是乱码，手机全是乱码，原来东西全部不见了，就乱码。第三个，他们有拍很多照片，然后手机有拍影片，是结果那些那个数位相机的照片一打开，全是花的，手机的影片跟相片一打开，一拍拍不出来，全是乱码、哦。究竟什么东西搞成的？你说这里磁场异常，那不会照片、影片都是乱码？对，所以干饭盆最诡异的地方，现在科学家都没有办法给你们一个答案。好，方老师，你就帮我们带来很多贝加尔湖的影片。没有想到，在幽浮出现的地方，贝加尔湖是最多的。宝杰好，我现在要讲这个贝加尔湖这个影片啊，我们其实以前也讲过，但是哦，我这个影片不一样，这个影片是今年1月1号，也就是去年年底到今年1月1号，美国新 YouTube 上新的一个影片。这个影片通通都是从太空里面看贝加尔湖，通通都是从 NASA 的档案里面来求证贝加尔湖里面那个两个圆到底是什么东西。你说从 NASA 的影片来找资料，所有资料都是 NASA 上的资料。我们来看哈，他首先第一个告诉大家，先把一个结论告诉大家，这个 UFO 有50%啊是跟海有关系，真假的？那15%呢跟湖有关系。没有一个 UFO 从天上，对，它是跟海有关。都是很多都是从海有跟水有关系啊。那么现在呢，我们可以从地球的远眺啊，这完全是人造卫星照地球的贝加尔湖在这里，你可以看它从 zoom zoom 慢慢拉、这个、拉慢慢拉慢慢拉贝加尔湖，对，你看这贝加尔湖啊，贝加尔湖 OK 是贝加尔湖啊，从贝加尔湖慢慢的拉啊，然后这个里面贝加尔湖是最高的淡水湖，但是呢，美国的大湖区也有个淡水湖，但是那只有15000年，这个呢有2500万到3500万年，所以不能比，所以这个是又大又深又老的淡水湖，所以说很多神秘的东西都在里面会有发生。好，我们现在呢，我们在这个
稍微跳过去看一下啊，然后这是 ISS 人造卫星看到的啊。现在 ISS 的太空人在2019年4月23号经过西伯利亚上空的时候，这个时候高度是354公里高，它从 Zoom 抓过去，抓到这个，你看尾巴很标准的一个圆，对不对？哎，美国的太空就是因为这个太空人啊，他发现到这个现象以后啊，他特别找了其他的档案。1994年4月 STS-59 的 shuttle 啊，跟1985年 STS-51B 的 shuttle 通通有资料，哎，都不在位同一个位置，哎，不是同一个位置哦，它在不同的位置，不同的位置哦，拍到这么巨大的圈圈，哎，巨大的圈圈，不止刚刚你看很清楚，现在他就抓了两个，对，跟你讲，表示说这个圆圈圈不是一个在这边。只有一个，哎，一个在这边，所以从这个资料来看，他们就讨论了这个圆圈基本上有5公里这么长。第一个，你 how who and what 怎么产生，由谁产生，产生的现象是什么？是，所以他们说这可能是一个 heat ring， HEAT 有一个热环，这个热环呢从下面把冰融化，是，把冰融化了以后造成这个现象啊。所以说2009年4月15号，你看。很明显，这全是人造卫星拍到的，已经开始裂了，对吧？都是夏天拍到的，所以表示说，你看这是俄国的资料，俄国的资料。然后呢，这个里面是俄国跟 NASA 通，因为 ISS 上面两种都有。然后这个太空船基本上来讲呢，他说现在有3种理论。第一个理论呢，就是有某种东西把水软化，使热水上升，然后到表面是冰的，对不对？把冰这个融化，融化了以后，哎。为什么会成圆形呢？对，刚好成圈圈的，啊。所以他们就说这种情况还有一个就是甲烷火山，第一个是火山喷，但是这个下面没有火山，没有火山，因为是淡水湖，所以说他说可能是沉积物。这个沉积物因为有2500万到3500万年之间，跑出甲烷，所以很多沉积物把很多死鱼啊东西全部埋在下面，但是这个甲烷也没有这么多啊，多到足以让它产生这种融化的热量。所以这个1982年他这个档案解密啊。它这个水下面呀，发现了很多不明飞行物体的怪光，而且曾经还有怪光，我们曾经讲过，但是没有讲那么清楚，就是有一组军方的潜水人员在下面作业，在贝因为贝加尔湖是他们最大的淡水湖，他们俄罗斯的海军在下面有很多秘密作业，在作业的时候啊，在水下面一段距离，大概是他这个资料没有写得很清楚，在蛮深的一个地方啊。他发现到有发光，哎，你看这个就是他下面有发光，哎，下方发光，然后有一组穿着银色的衣服，而且这个银色的衣服呢，有点像长得像人一样啊。这个东西呢，在下面游走，刚好跟你看这个是他们发现的光啊。然后发现了以后呢，因为是军方嘛，马上开始要攻击，开玩笑，这是我的地盘呐，啊！攻击了以后啊，军方死了3个人。军方死了3个人，狼狈而逃，所以人也没有抓到，这个东西也没有抓到，但是就把这个资料啊变成 classified 的资料。你说对付那些银色衣服的人完全没有抵抗力，哎，他们假设看到这种东西在水下面，哦，而且会发出光线，刚刚已经看到，是他们刚刚照到了。所以说这种现象就是因为三种，第一个是水下的火山，那么下面没火山；第二个就是甲烷，没有甲烷，所以最有可能油浮就是这个东西，50%是来自海里。15%是来自湖里面，而且这个湖里面贝加尔湖就是首选。为什么？2500万到3000万年前根本不知道有什么东西，这个就是他们假设他们看到的。然后下面你看，通通都是有光线在下面，所以说这是贝加尔湖圆圈目前解密的一个可能的原因。好，那傅老师，你另外帮我们带来就是火星又有新的发现。你可以看到第一张是在高精度的相机。拍到它整个的火山里面，你看了没有？这个水的形状，这个水的形状啊，这是第一张照片。第二张也是 Curiosity 着陆的附近，也是用广的镜头看它的火山坑，看它的不同颜色的形状，然后它盖尔坑啊。第三个呢，就是说它在一个很特殊的地形，也是一样。啊，你看有火山坑，有泥泞，这个全是水切的痕迹。这一张就是 Opportunity 机会号拍到的地方。注意到机会号这个地方，将来可能就是2020年可能要着陆的地方。
因为他已经摘过一次了，欧洲太空总署招了一次，这个是西班牙文啊，所以说欧洲太空总署他用这个各种不同的文字介绍，这个是机会号介绍，你可以看到它颜色，这边是这个颜色，这边是这个颜色。宝杰，这个里面通通都是丰富的矿产，因为它反映出来不同。宝杰，你记不记得昨天我们赤铁矿是紫色的赤铁矿啊？这张也是 Curiosity 好奇号，在注意看它慢慢，这是登夏普山。你可以慢慢下普山的远端，这个是登下普山之前，它从山下面有好几层嘛，最下面像美国的西部嘛，中间那层赤铁矿紫色，在上面是粘土层，慢慢，你看高，这上面就是粘土层，这个是有点在紫色的山，这个是上面全都是粘土层。好，这个也是2020年，就是刚刚说它要登陆的一个地方，然后它现在用颜色叫 Mason Valleys， 再看这个地方啊，稍微停一下，稍微停一下。这个地方哈，不但是有水流，而且它有不同的矿物质。根据它，它有各种不同的颜色的照相机来看它的波段，来看这个颜色，从颜色来判断这是什么矿产，甚至它可以知道它哪一层。所以这个水切割了以后啊，表面上看是水切割，第一个是有水，第二个看它的矿产在什么地方啊。好，下一张，这是机会号，也就是我上次讲过的，在赤道附近的地方，这也是机会号看到不同的岩层啊，不同的岩层，然后它这个石头有不同的石块。这个地方等一下我会介绍一下它在火星上的位置啊。先影片看过去，这个机会号看到的地方，这是它从彩色拍，用彩色的形状，它岩石状态。哎，你看它的颜色，你看这个地方大小的颜色，这个就是上午讲的蜘蛛形状，我讲过啊，蜘蛛形状它是用高MRO 从高精度的地方来照，你看它的变化，它的变化，所以这个地方是固体的所谓二氧化碳的水冰形成的现象。那这个呢，就是它在表面上，这是高空看，也是由细部看，你看它颜色切割的不同的颜色代表不同的矿产。这张很有意思，你看它颜色的对比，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什么东西呢？不但有水，而且有微生物，像这种东西啊，在 Helios Planet。啊，西北方面水核的氧化锡，所以表示说这个地方变化的形状，刚刚讲了，我们以前不是看到很多植被吗？主要就是这一块，所以这个影片里面就是这一块我刚刚停的地方，它还没有做其他的解释，那待科学的证据发现多了以后呢，我们才可以解释，就跟这个蜘蛛产生的形状一样，我们知道它是固体的水冰。那么下一个呢，你看这个它已经露出来了，这个地方的形状就有点像这个形状，在 Helios 这个地方发生，而且它产生的东西很可能就是有很多奇特的水，而且有其他的养分，为什么未来的生命很可能跟这个就是重要的证据。现在中国大陆的河南信阳，也就是在战国时候韩国的领土，居然找到一把剑，它的剑鞘都已经烂掉了，可是没有想到当剑拔出来的时候寒光四射。我们看到戴起手套，以为接下来要拿的可是珍贵文物。这把大宝剑是距今2000年前战国时期的宝剑，还带着剑鞘。考古学家小心翼翼拿出宝剑。大家统一动作都是摘手套。哇，这把剑牛啊！哇，你看，这个几个愣。抽出宝剑的刹那，剑还有寒光，让人啧啧称奇。而这把宝剑是在大陆河南信阳出土，上个月18号，考古团队从战国大墓中找出这把宝剑，让很多考古学者惊艳。除此之外，墓室里还有众多器物，像是青铜兵器、车马器、陶鼎等等。不过最受瞩目的还是这把大宝剑，尤其是剑出鞘时反射的寒光。哇，这把剑牛啊！连学者都惊讶。东森新闻大陆中心综合报道。好，刚刚讲那一把剑已经在土里面放了2000年，拿出来的时候，它的剑鞘旁边都已经烂掉了。可是没有想到，剑的本身完好无缺。这个呢是在12月13号的时候才发现，这个墓把它打开，然后里面有很多青铜器，然后最后看到是有一个破烂的剑鞘，然后都烂了，然后烂以后呢，发现说这里面可能有一把剑，是，然后这是古代的战国时代的韩国所在地，韩国，韩国，所以大家就想说，这把剑呢，传说韩国的兵器是天下最利的，
大家想要检查一下是不是真的如此。所以宝剑你看慢慢抽开的时候呢，所有人在看这个画面的时候都吓了一跳。怎么样？因为你看前面都已经烂成这样子，对不对？对。慢慢抽的时候，突然一个蓝色的光芒往大家眼睛这样一闪，寒光闪出来，寒光闪出来，宝剑你看这个剑，2000年埋在土里面，甚至还曾被水泡过，竟然还这么的光亮如新。韩国的剑有这么厉害？大家吓到一跳，说韩国的剑竟然也这么厉害。而且宝杰大家才想到说，也许这就是解答了为什么当时韩国人最少、土地最小，又夹在列强之中，竟然也可以并称战国七雄。它真的是当时最厉害的军火工业的一个国家。你说当时韩国的军火工业独步当时？是的，其实当时韩国的宝杰，就韩国呢，当时它成立了之后呢，它灭掉郑国之后，抢下了一个地方叫做宜阳。宜阳，宜阳这个地方呢，到目前为止还是中国的重要的一个矿产区。宜阳，宜阳，反正你叫宜阳矿区，到现在为止呢，中国发现说它有35种矿物，有85个地方是有可以采矿的。里面呢，35种矿物里面，金属矿呢有22种，所以有金银铜铁、铅、锡、铁，各种都有。是，然后非的呢，非金属矿物里面，宝洁光煤就有4.2亿吨。所以当初韩国抢到这边的时候，森浦海变法之后呢，一堆人全部去做军火工业，它的材料也有，人员也有，所以它做出来的军火呢，当时的抒情思想说，天下的强弓劲弩和利剑，皆出于韩国。有这么厉害吗？真的是强弓劲弩，还有利剑，皆出于韩国。那是抒情就有讲过说，比如说他们的这个强弩呢，而且他们的强弩是连弩。连弩是什么？可以连发180而不会停下来。100发，而且呢是600步之内呢，可以直接贯穿盔甲。然后如果往近的话，到100步的时候呢，是贯穿盔甲之后，直接不是打到你的胸骨而已，插中心脏。它的力气是非常强的，而它的刀呢，当然虽然还是有点铁器，可是还是以青铜刀为主。青铜刀剑呢，战场上一砍的时候呢，战士的盔甲是会这样切开的，在路上呢可以断牛断马，在水上呢可以斩绝大雁，这个都是当时抒情讲他们的兵器做到这么的厉害。你说韩国可以在战国七雄有一席之地，是因为他的兵器太好了。他的兵器太好了，因为他的物产又多，然后人员又多，所以是整个军火工业最强的地方。可是呢，宝杰就刚刚看到这少剑呢，大多数还是青铜剑。是青铜剑有一个局限。宝剑就青铜再怎么拉的时候呢，你大概呢就是越王勾践剑是目前找到最长的，越王勾践是56公分哦。你说越王勾践剑是青铜剑里面最长的56公分，目前除了秦始皇陵之外，大家都一般来讲从来没找过比越王勾践剑更长的56公分，因为你再长的时候，那个青铜就已经够会断掉了，会断折，你没办法做长的，所以当时就觉得说，你能够韩国做到这样一个绝地方，600步就可以直接贯穿盔甲，应该很强的。但是没有想到，周围有一个国家，有个会神秘的一个科技，是他把青铜剑的这个天险给突破了，他可以做到91公分，谁一寸长一寸强？秦国。所以秦国第一个灭的就是你韩国了，也就是在战国七雄里面，韩国本来是兵器第一，可是没有想到秦国居然有一个神秘的力量去改造他的宝剑，让他的青铜宝剑突破56公分的障碍。是的，宝剑是在一个始皇陵里面兵马俑里面呢，到现在为止已经找到了19把的青铜剑，长86公分到91公分，然后呢，里面有一只呢，让全世界最惊讶。当时找到他的时候呢，上面呢好几尊的兵马俑倒下来了，所以这把剑呢，而且它是被压到的，压到之后呢，而且是被这样子压的，成一个 U 字形，一个45度。那45度呢，大家想说，哇，这把剑毁了，把它一搬起来的时候，端，这把剑就立刻的恢复正常，恢复正常，而且呢，鸽子可以割26张，还非常的锋利。它因此大家就叫它叫秦王剑。我补充一下，它并不是秦始皇真正身上配的那支剑，它只是兵马俑里面的19支的其中之一。是，上面都写的是吕不韦打造的，是一般士兵用的一个兵器。你说我连陪葬的宝剑都这么厉害？对，而且还不是秦始皇的，因为秦始皇的地宫还没有开掉。所以呢，这原来一般的兵器都做这么厉害，那为什么做这么强呢？后来去研究的时候，发现说当时的时候他们有奇特的一个工艺，整把剑呢上面呢总共呢有8道的鳞线，8个鳞线，所以一个剑呢有8面。而这个8个面里面呢，宝杰，而且呢，剑身呢还不是整齐的厚度，厚薄、厚薄、厚薄，不断的去做一个调整。是，因为呢，我有些地方打出去的时候，如果一把剑的表面有很多的突出物，而这个突出物总共我有8个鳞面，八个鳞面，而且8段，然后就有厚，然后变薄，又厚又薄，又厚又薄，因为这样子出去的时候呢，我拉出去的时候呢，有些地方呢，铜锡比例比较高，那个时候它的硬度比较强，我可以做一劈杆。有的地方呢，铜铅比例比较高，它的韧性比较好，所以它就透过这样子8道鳞线，
然后厚薄，竟然可以拉到86公分到91公分这么高。而且保杰更奇特的是说，他们刚刚讲的铜铅比例厚薄，发现每个地方都还不一样。什么叫每个地方不一样？就是比如说我在最底部的时候呢，我比较厚。可是在上面的时候我比较薄，可是在上面的厚呢又跟最底部的那个厚呢是不一样的一个厚度。所以我不但宽窄不同，我连厚薄都有个变化。然后每一段的铜席铜铅比例也通通不一样，所以他们简直是对于那个剑打出去之后的一个工学力学分析的非常的清楚，是算的非常精细。你说在始皇里的19把宝剑都是这个样子的，都是这样子，所以大家吓了一跳，也变成现在是秦国那个整个中共最大的机密。所以我们知道越王勾践剑已经被人家分析完毕了，对，而始皇里的这19把剑。中共觉得这是材料科学的一个秘技，所以到现在为止，它到底里面是什么成分？更细的东西，中共呢把它封存了，全对不给全世界知道。你说越王勾践剑里面的成分，它的表面如何的这种灌注，他都知道了。对，但是秦始皇的那些剑是不对外公开，从来到现在为止不对外公开。但是有一件事情也是非常奇特的。怎么样？刚刚讲的不是说拿出那个被折了45度，应该有记忆金属的剑吗？拿出来之后，保杰他也是一样的，削掉26张的纸，跟越王勾践剑只差一张纸而已。可是发现他竟然也有上面多有0.1毫米的那个弱铁氧化物，是，所以它也会镀弱，它也会电镀，它也会电镀。那怎么来的这个技术？所以保杰2200年来下光亮如新。好，那细品刚刚讲到的，在制剑上面，在台湾现在有一个最重要的事件是，这两天也报道说，他当时帮李安去打造了那个清明剑。但你说更诡异的是，原来台湾的政治领袖都有他的宝剑。现代最重要、最锋利、最厉害的几把剑都在台湾，都在政治人物的手中。哪一天拿出来给大家亮亮看？好，这几把剑决定了台湾人的命运，决定了台湾的国运。这些剑跟台湾有关。好，我跟你讲，我们先从剑开始讲起。你知道？古代神秘的炼剑术用人骨炼剑，为什么要用人骨炼剑？因为当年干将莫邪炼剑的时候，莫邪跳到火里面去，就铸出宝剑来。当时人家就说，他跳进去有两个作用，一个就是他的骨头，他的人骨里面有磷，那磷跟这个在剑里面会增加剑的柔软度。真假的？真的。好，骨头。第二个。你说最后炼剑那一次啊，用人骨来炼剑。对，人骨炼剑。第二个，他的血液，因为你知道干将莫邪、鱼肠、巨阙跟那个龙泉，世界5把名剑都是用陨铁炼成的。陨铁跟血有什么关系？陨铁是血，是碱性的，需要用人血的酸性去把它中和。真的假的？真的，那个陨铁才厉害。所以古人是用人骨炼剑。用血炼剑，炼血剑。好，台湾最有名的铸剑师就是郭长喜。郭长喜就善于用人骨炼剑，用他的剑用人骨用陨铁炼剑。我跟你讲，他人骨怎么炼？他让他跟那个收骨师说，无名的骨骸你就给我，然后他先拜完之后，他把杯问说，你的骨头愿不愿意给我补？练剑，好，宝贝，你愿意给我练之后，他还觉得不对，他修了一个三层楼，上面剩了高真的舍利子，还有一个真正从地里面挖出来有人住过的棺材，阴棺材。他觉得练不对的时候，他就爬36层刀梯，他还有刀梯，36层刀梯，爬到顶楼上，还有刀梯，对，爬到顶上，睡在棺材上面，那棺材真的人住过的，是睡在棺材，来想为什么练不好，是不是这个人骨？不让我练好，不要忘记卧虎藏龙的清明剑，就郭长喜练的。谢长，因为郭长喜在高雄，他人在高雄，他整个剑都在高雄。谢长廷他在高雄，他当造，你看于正宪也是高雄的，他们都知道郭长喜，他们就跑去郭长喜那边，向郭长喜要了一把狮子剑。狮子剑，对，狮子剑。这个谢长廷要狮子剑，还跟郭长喜在他的工坊一起敲铁，你知道。谢长廷自己敲，自己敲。世界一求来之后就说赢定了，因为那时候他跟马英九选总统，他说这把剑，屠马，狮子赢吃马的，对，狮子吃马的。好，那马正营听了不得了啊，就说我们也要一把剑。马正营知道你有狮子剑，那这时候就有人提供消息说，宜兰的一个宫庙里面
有一把九五至尊剑，也是郭长喜弄的。是的、哦，对郭长喜，而且这把剑是郭长喜用人骨练的，这把四剑还没有人骨，因此就让吴玉生去借这把剑。九五至尊剑，九五至尊剑，吴玉生就到宜兰的万然宫，就说我们借这把剑，叫他们问圣于天主，就说可以借。当时就宝贝说可以，马上有借这把剑会当选，但是不要让我们宜兰人廖丰德当天下第一部的内政部部长。吴玉生说为什么？当时有讲这个话？对，有讲这话。他说因为他如果当内政部长，非死即伤。真的假的？真的，我不骗你。当时就跟他讲了，当时就给吴玉生讲了。吴玉生听了半信半疑，就把这个九五至尊剑带回来。那干嘛还让他当内政部长？他不相信嘛。这把剑借回来之后，里面是有人骨的，所以九五至尊剑就击败了狮子剑，因为狮子剑没有人骨。好，击败之后，再加上廖丰德出事了，真的相信了，因此他们就把这把九五至尊剑留下来了。可以留下来吗？不，你借我嘛，就借在那边，就放在总统府里面，没有还，放在总统府，对，没有还。后来不是马英九发生金融危机吗？对，好，万安公又跟马英九讲，你要办护天法会，你当主祭官，这样你的金融风暴就会渡过去了。当这封信到总统府之后，马英九跟他幕僚一看，他的幕僚哈哈就大笑，说这什么胡说八道，什么护天法会金融就可以渡金融危机，这个事情被万安公知道了，在脸书上打八个大字：天上圣谕，收回宝剑。真的，万安公收宝剑了，到总统府去把九五至尊剑收回来了。好，收回来之后呢？真的假的？到了小英的时候，小英很早就让郭长喜帮他打了一把凤剑，凤剑叫做九五奉天剑。九五奉天剑呢，这个凤剑就厉害了。第一个，你知道这个剑多重？多重？1.8公斤，准准的，郭长喜帮他打1.8公斤。你知道多长？多长？3尺2寸。哦，这有学问吗？1+9=9，3+2=5，1.8公斤重，3尺2长，他花了准准的花了3年打了一个九五奉天剑。哇，你看这算得多准啊！好，小英就把它放这边，弄了香案，弄了香炉，后面刻的是九五奉天，至善至理，弄了8个字，而且给他弄了一个，这里看不到，黄色的剑穗，还有剑穗。我告诉你，黄色剑，从此之后，小英总部的所有工作人员全部穿黄衣服，真假的？不准穿别的衣服，黄衣服是呼应这个剑穗剑鞘是用黄色，因为黄属土，土，那么小英属猴，土对猴是吉祥的，是哦，全部弄这个。好，小英的九五凤剑很厉害。我跟你讲，小英为什么会弄九五凤剑？为什么？跟高志鹏有点关系。是不是跟高志鹏有关系？高志鹏去找郭长喜说：“你除了剑之外，你打不打刀？”郭说：“刀我也可以，你要什么刀？我要。”屠龙刀，屠龙刀，郭长喜把他弄了个屠龙刀，那也没问为什么，你知道他为什么要屠龙刀？为什么要屠龙刀？因为他对手是李乾隆。哦，是啊、哦，他这个是李乾隆，他要屠龙刀。对，所以他们就替小英求了凤剑。好，马英九他们这一听到，我们上次九五至尊剑击败了狮子剑，这次小英有个这么厉害的凤剑，专门为女人打造，女天皇打造剑。但你被人家拿回走啊，那万安宫被拿回去了、啊。没想到你过河拆桥，人家把你拿线拿走了。马上2011年7月，马上有过61岁生日，郭长喜来祝贺，祝贺之后说生日礼物送他一把剑。什么剑？马上有说这什么剑？他说这是帝王剑。这是郭长喜马上有生日送他帝王剑，两个合影留念，这就厉害了。这把帝王剑郭长喜不但弄了人骨进去，他特别跑到西藏去弄了云铁，这云铁打造的，这全台湾第一个人骨加云铁打造的宝剑，帝王剑，帝王剑还没完。你如果去拿刘备的剑来跟他比一比，长、短、宽、样式一模一样，一模一样。郭长喜去找了到大陆去，除了西藏拿云铁之外，还找了刘备的佩剑，回来以后精心打了一把跟刘备佩剑一模一样的剑，的对，这把剑。是台湾唯一跟刘备剑完全一样，又是人骨又是云铁。他说这把帝王剑，本来小英的九五奉天剑天下无敌，但这把剑更厉害，所以马英九险胜小英，就靠的是剑银剑。好，瑞德，在中国四川，就这个女孩子叫张雅群，
发生非常奇怪，跟蓝可儿事件非常一类似，是他竟然进到一个电梯之后，竟然就神秘失踪了。没有错，在四川重庆，这21岁的这个张姓女子啊，她在医院里面实习啊。那么事实上呢，她在这个医院呢，突然间不见了。不见了以后呢，因为隔天也没有来上班，所以呢，赶快通知她的这个父亲。父亲来了以后，调了整个医院的监视器，发现一件很可疑的事情是什么呢？为什么会说是像蓝可儿事件的翻版？他父亲发现，他进入电梯了以后呢？再也没有出来过，也就是他只有他进入电梯的画面，然后没有出来的画面呢，整个就不见了。是所有的监视录影带都查了。他的父亲把整个医院的顶楼电梯井，就是那个电梯的下面，你怀疑他可能掉下去嘛？那所有的里里外外垃圾桶全部都找过了，就是找不到这个女儿的这个等于说行踪。从去年12月23号到现在，人到底到哪儿去了，成了一个谜。那就好像人间蒸发一样。那么当然，在台湾我们还记得吧，在2008年，也就是9年前啊。的1月20号的时候，也有一个刘姓妇人带着4岁的女儿，不是在彰化园林的一个这个公寓大楼里面进去电梯说要找朋友，突然间不是脱下她的外套吗？对，外套跟鞋子放着以后就进去了。那么警方研判说她可能出了电梯以后走向楼梯，可是问题是所有楼梯能够出入找的地方，包括这个顶楼，包括这个所谓的地下室，所有楼梯全部都找遍了。我留下衣服，留下鞋子，都没有发现，而且她很诡异的是还把她的这个等于说外套留下来，然后包括她的这个拖鞋留下来，他人到底哪里去？他也不可能到隔壁去，因为隔壁的这个公寓离他们那个楼层差得太远了，所以不可能一人间蒸发到现在已经9年了啊。那么事实上呢，台湾还有很多奇奇怪怪的事情啊。在1988年的时候呢，台铁的莒光号发生了一件失踪事件。这是什么案件呢？这是一个这个先生呢，他带着太太新婚，太太有1个月的身孕，他们准备从板桥搭莒光号回到嘉义的娘家去。结果呢，先生跟太太吃完便当了以后，先生在中坜站的时候睡着了，睡到彰化醒来的时候，太太不见了。那么他想说太太可能去上厕所了，再等一下，越等越不对，怎么都没有回来，所以一紧张先去找厕所，然后开始这样找，他发现有一个厕所是反锁的，可是问题是里面后来经过人家来那个协助以后，里面没有人，然后呢整个车厢在找，他的太太就在火车上不见了，你知道吗？那你会说太太会不会在沿途过程当中下车？停靠站的时候下去啊？也没有道理啊，因为他们要回去，就喜滋滋的又新婚又怀孕嘛，他们喜滋滋的要回去，可是就不见了，他非常的紧张。他在斗六站下车了以后，立刻跟铁路警察局报警，然后呢，铁警局呢立刻就马上调录影带，然后呢封锁整个，想尽办法要找，可是都找不到。他的太太真的就在台铁的莒光号上不见了。结果没想到，录影带也看不到。没想到大家找了半天的时候呢，在2-3个小时了以后呢，一列货车，那么在绵绵细雨当中啊，开车经过苗栗，他开车经过的时候，这火车司机发现有一个东西，不知道为什么在这个铁轨的旁边，他开过去了，当然看不清楚，赶快用无线电通知对面，等一下要过来的货车，你等一下开过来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哦。那么等他过去了以后呢，等到下一个货车来了以后呢，这个货车司机就踩刹车，让那个车子速度变慢了以后，一看不得了，是一个女孩子的尸体，你知道吗？死在那个轨道的旁边，然后赶快到下一个火车站通报整个铁路警察局，大家赶快赶来了以后呢，赶快通知那个太太不见的那个先生，是他吗？那么想尽办法来到这个地方一看，真的是他，可问题是他的内裤跟他的裤袜退到了他的脚踝的地方，然后呢身上有擦伤，可问题是鞋子不见了，皮包不见了，到底怎么了不知道。你知道这件案子差一点，真的就差一点成为了等于说一般的案件，因为事件结案，他差一点就永远的没有办法等于说还他清白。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时候在查的时候发现说会不会假设说是因为不是有一间那个厕所等一下关起来吗？会不会是因为他频尿，所以要急着上厕所，来不及厕所打不开，就在走道上面这个等于说小便就对了，就不小心摔下来。因为当时啊，莒光号有一些大概有70%以上的车门是用个链子链起来，是可以车门是可以这样打开的嘛？会不会是这样结案？然后后来呢，就有人提出这样的一个，而且方向就往这里走，意外死亡打算结案。就你知道吗？他的爸爸不相信，我的女儿不可能。太太先生也不相信，我的太太有洁癖，她对干净的公卫是非常注意，不可能这样做的。检察官就亲自到了现场查扣那个莒光号，而且还亲自坐着一模一样的莒光号到的那个苗栗那个地方去查看，甚至于自己还
下去来模仿。如果是我的话，我要小便，我蹲下来小便，我会怎么讲？最后他得到了一个答案，不可能，你知道吗？为什么不可能？他认为蹲下来的时候那是不可能发生的，所以后来在他跌下去的2公里的地方发现了他的鞋子，9.5公里的地方发现了他的皮包。不可能一个人要跌下去，鞋子在2公里才发现，在9公里后才发现他的皮包吧。所以他认为检察官觉得这个案子有问题，这个应该是他杀命案，不是意外。但是还是有一票的警方认为这应该就是意外，不可能是他杀等等。所以还好检察官明察秋毫，亲自搭了这个火车，而且亲自上了火车，然后呢亲自做了这个实验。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还好他这样做。因为这个歹徒，这个嫌犯姓涂，他是一个现役军人啊。他也想到他在隔一个月了以后，又在举光号上面犯案。这次是他经过一个女厕所，发现一个女站务员啊，他出来的时候，突然间色欲熏心的把他拉进去这个女厕所里面要性侵，所以人家大叫了以后，铁路警察就把他逮捕。那么其中有一个铁警就认为说，他作案的那个方式跟他作案的地点又在苗栗，跟那件案子上个月的好像。非常的像，可是他坚持不肯吐实，最后把死者的相关的那个惨死的那个影带放给他看，然后说你这样做的话，这样你对着死者，你对得起他吗？你看，最后这个涂姓现役军人才因为这样突破新闻，承认是他干的，是他杀的。原来那一天啊，他休假，那么休假了以后呢，他在火车上举光路的火车上，举光号火车上经过这个厕所的时候。刚好这个死者在女厕所上面上那个上洗手间了，结果没有关紧，留了一个门缝。这个涂姓的现役军人经过的时候，透过这个门缝看到他穿的全身红，很漂亮，然后正在洗手间。他一冲之下呢，破坏那个厕所，进去里面给他性侵，然后这个被害人呢就跟他产生扭打，跟他打。他不是正好在上厕所吗？他很勇敢的跟他扭打，从厕所一路打到他就是不让他得逞，打到了这个等于说他们的走道，然后就在扭打的过程当中，这个女孩子就这样摔出举光号，整个人摔下去了。这个男的事后还竟然在2公里，也就是开了大概1分半钟了以后。他才把他鞋子丢下去，然后紧接着在开了6分半钟了以后，他这个过程当中大胆的在火车的走道上面看这个女孩子打开了皮包，看她的证件，看她里面有什么钱。